所以大家都没有听说吗？南薛北张中间，在中间儿。上下全搅和，在这儿。我觉得李健老师就是他有一个很有趣的反差啦，非常幽默，而且是那种冷幽默。于是，两个段子手一拍即合，在台上开始了频繁的互动。老师教你的东西，你不能吸收也没用。对，师傅自己能够转换。老师领进门嘛，啊，对，修行在个人。对，好，你的这个，不是你们在接什么话？我们两个已经讲好，这节目结束我们要二人转呢。哇，很难得有两个男生的二人转，对不对？我就来耍那个手绢儿。正月里来是喜年儿啊，不仅在聊天中一唱一和，两人还时不时互相夸赞一番。这首歌呢是内地的一个叫冯唐的一个诗人哈，写的一句话叫“春水初生，春林初盛，春风十里不如你”。不如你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最棒。你看，你今天就找机会夸奖我，真是的。